凌晨时分，白色轿车摇摇晃晃切路边，随后两辆轿车直接追撞上去，三辆车撞成叠叠乐，车上男子跳下车，路旁也冲出好几位黑衣人，后方一辆银色轿车加入混战，差点就撞上路中央男子，四辆车一群人就在内湖上演大乱斗，甚至连折凳也飞了出来，场面相当混乱。冲突过后只剩两辆车，车辆前后挡风玻璃都被砸碎，钣金凹陷变形，车门还留下清晰可见的脚印，引擎里甚至插着一张折凳。事发就在中秋节晚上，31岁郑姓男子到内湖朋友家烤肉，开着白色轿车回家路上，与一辆黑色轿车发生行车纠纷。郑姓男子供称，他当下没有马上下车处理，就遭到对方三辆车子尾随。他立刻开车返回，想找朋友求救。两派人马，四辆车，先是在街头上演飞车追逐，一路冲撞，四辆车的车头车尾都有受损。最后回到一开始烤肉的地方，郑姓男子的朋友和追车的另一帮人马，就在大马路边持棍棒，还拿起手中的折凳，爆发第二波冲突。稍早于附近路段与他人发生行车纠纷，另一车驾驶刻意追车冲撞后逃离现场。不过对于他的说辞，警方持保留态度，行车纠纷突然变成飞车追逐，两派人马竟然都刚好有棍棒武器，恐怕案情并不单纯。记者张佑慈、范雅乔台北报道。免疫力会降低，然后我们说睡觉是美容觉，女生睡不好，这真的是不止脾气差，皮肤也会变差。旺旺现在推出了一个新产品，叫做梦梦水，独家的配方呢，可以启动入睡的关键。怎么买呢？来 QR Code 快点购，扫一下。